女子酒醉大闹摊贩黄河，还自称是得了武汉肺炎。台中市有一名喝得醉醺醺的女子，凌晨1点多跑到西屯区的一间咸酥鸡店，点完餐之后突然暴走，不仅狠砸店家的椅子，甚至不断的咳嗽，声称自己确诊了武汉肺炎，让现场所有人非常紧张。最后，女子自行报警，要求协助送医。警消人员不敢大意，全副武装到场，把她送医检疫。而台中市卫生局也出面呼吁了，民众未经证实就随意说自己染病，可能涉及造谣，已经处罚。救护车及时赶到，救护人员全副武装，身穿隔离衣，头戴护目镜，现场弥漫紧张气氛，因为眼前这名女子自称确诊武汉肺炎。在警消人员的安抚下，女子情绪逐渐恢复稳定。几分钟前，她居然大闹摊贩，他就喝醉酒吧，他就乱椅子啊，因为他都故意那么咳嗽啊，故意那么咳嗽，是空口。14号凌晨1点多，喝茫女子来到台中市西屯区这间盐酥鸡店，点完餐后居然就失控暴走，不仅破坏摊贩，甚至不断咳嗽，还说自己罹患武汉肺炎。经初步查证非居家隔离检疫的对象，但是我们同仁也戴起口罩我们用最慎重的来进行处置辖区警方获报不敢大意，和消防人员协力，先将一身酒气的女子送医检疫，但经过卫生局确认，并没有女子相关登录的资料，不排除是谎报。如果散播这样不实的讯息，我们呢最重可以罚300万元的罚款，而且还有可能要关3年。因此，台中市政府在这边要特别呼吁，不要散播不实的这样子的相关的疫情的讯息，那也会影响相关防疫工作的一个进行。女子究竟是否有确诊，还有待检验报告出炉才能确定。主管机关强调，非常时期，医疗人员和资源都不得浪费，民众千万务必谨慎，避免涉及造谣，引发恐慌。记者林卓梁志强、陈俊杰台中报道。